是不是早上起来，怎么睡都睡不饱啊，会有一些嗜睡的情形。非常严重的呼吸中症，他可能测出来100多的那种，哇，那个就非常严重，或者是比较年老的一些长辈，他们就因为这样子就猝死。那七手环它可以360度，甚至到540度，更可以配合口腔这些狭小的空间去做很好的磨合。所以我们去美中心约一个时间，那它大概是晚上10点11点来，然后隔天早上6、7点就可以走。有达文西，它健保可以使用吗？你可以健保开，只是说你有没有要用花钱花在刀口上，减低这些手术的相关的这个不适感，跟降低它相关的风险。药物